高雄三民区的战西路，有民众直击一名机车骑士，趁着停等红灯的时候举哑铃健身。这影片被贴上了网络，网友笑说这根本就是很健康的时间管理大师。红灯亮起，机车骑士停在路口，只见一只手缓缓举起，手上还抓着哑铃，规律抬起放下，马路一秒变成健身房。3, 2, 1, go！在高雄三民区战西路看到这一幕，民众忍不住笑出来，直呼这名骑士简直是时间管理大师。时间管理大师真的实至名归。第一个想到就是很会利用时间，七十几秒也可以做个好几下这样。我来参加可能防疫吧，然后不能去健身房。影片 po 上网，有人说别找借口没时间运动，有人说到下一个红绿灯前就是组间休息时间，更有人说整个城市都是他的运动馆。事实上，这名骑士今年七月也被拍到，每停一个红灯就会举哑铃健身，不放过任何一秒。疫情期间想运动又怕上健身房造成群聚，只好利用其他机会。但机车上健身看在专业眼里其实很危险，手没力然后要 hold 住机车，或者是行车的时候哑铃在机车上会不会滚动，这个心态是值得鼓励的，可是还是不建议的。除了骑士停红灯空档健身，也曾有驾驶趁着塞车当场擦起车来。不论健身也好，擦车也罢，这些马路上的时间管理大师意外引发网友热议。3, 2, 1, 记者梁家友、王秀成、王超群高雄采访报道。